我们新手只要掌握了这个简单的维修技巧，就能轻松秒杀所有电路板。我们看，这是一个直流12伏转变为交流220伏的逆变器。它的故障呢是通上电以后它这个电压也显示正常，但是输出交流电压呢只有几十伏的电压。通过测量，它这个输出插头上面只有40多伏的交流电压，这个电压呢明显偏低了很多。那么我们想要快速修好这个故障的话，我们就一定要先测量一遍输出端的这些开关管的好坏。因为在以往的维修中，故障点最多的就是这个逆变电路。下面我们把这4个开关管都测量一遍好坏。我们用通断的测量每一个开关管下面3个引脚之间，看有没有发生短路就可以了。这一个没有问题，然后这一个也没有问题。再看一下第三个也没问题。最后一个我们看一下，我们看这个已经发生短路了。我们可以明显的看出来这个已经发生短路了。只要有2个角之间它出现这个数值非常小了，就说明它发生短路了，损坏了正常的话，我们看它是不能有数值的就像这样没有反应，这样就是说明是正常的。那么这个开关管就说明它损坏了。下面我们把它拆下来再确定一遍。现在拆下来了，我们再测量一遍。我们看这2个角之间还是发生短路，那么就能确定100%它损坏了下面我们从其他地方拆了一个这样的开关管原来的这个是10N40的，就是它的电流为10安，耐压值为400伏那么这个我们拆了这个呢是一个电流10安，这个耐压值是600伏的这个完全是可以使用的它这个比它原来的这个还要好，这个耐压值还要高。那么下面我们把这个更换掉，看一下效果怎么样。好，现在已经换好了，下面我们通电测试一下。我们先看输入直流电压12伏正常，我们再看输出交流电压，现在显示240伏，这个也恢复正常了。那么现在就说明这个逆变器就已经被我们完美修复了，就是这么简单。好的，如果大家想学习更多电路板维修技巧，可以点击下方零基础维修教程进行学习。